大家好，今天我们聊一下昆明犬为什么不被国际社会认可。其实呢，这是一个非常有意思的问题。你在这个百度上搜索昆明犬为什么，都会显示出来昆明犬为什么不被国际认可。关于这个问题呢，我做一下，我可以说这个算是一个比较权威的一个解答。当然很多以谣传谣的说法是怎么样，是什么系统不稳定、基因不稳定、工作性能低下等等。好，下面我就先说一下这个昆明犬啊，昆明犬的由来。昆明犬是从上世纪50年代就一直我们自主研发的一种工作犬，是完全具有自主知识产权的一种犬，也是全世界唯一一种由官方部门主导研发的工作犬。也可以说昆明犬是伴随着共和国一起长大的一种犬种，到今天已经70年的时间，差不多接近70年的时间了。它最早呢是由这个当时德占区的德牧，是吧，日寇的狼青，民间的云南民间的土狼狗，后期多批次加入中那个德国牧羊犬的血统，所以有人说它是中国版的德牧，并把这个提出来作为昆明犬不被社会所认可的一个说法。其实这也是不对的。当你看看美国认证了那么多唤醒犬，我都想搞不清楚，认证了那么多唤醒犬它都可以认证，为什么昆明犬不能被认证呢？我来先说一下这个。由于昆明犬是前期是军队跟这个公安部昆明警犬基地是交叉繁育的，现在我们说起来昆明犬主要是指公安部昆明警犬基地繁殖的，主导繁殖的，所以说是我们也可以看得出来，它繁殖出来昆明犬是为了什么？为了军警用。它需要得到谁的认可？军方跟警方部门的认可。它不需要得到谁的认可？不需要得到民间的认可。而我们所说的国际社会基本上就指的是两个组织，他们都是民用组织，世界畜牧协会犬业分会，简称 FCI， 它在中国的分支叫做 CKU， 也就是刘亦菲的干爹陈金飞的那个 CKU， 还有世界上最大的这个国家养犬俱乐部是美国养犬俱乐部 AKC， 它在中国的那个分支叫做 NGKC， 是吧？那这个就比较有意思了。你需要得到它的认证，得有一定的种犬群，有一定的这个比如说通过几代这个血系的稳定、基因的稳定，是吧，你可以去研发。我们所知道的现在的世界名犬时间比较短，就是个人那个培育比较短比较成功的，就是阿根廷的那个杜高，它是弟兄两个40年的时间完成的。那么昆明犬为什么没有人去认证、去申请认证呢？首先它是官方部门主导的。那么这个问题就来了，这个就比较搞笑了。这问题中国研究的运20飞机，它需要得到谁的认可？它需要得到中国人民解放军空军的认可。它不需要得到谁的认可？它不需要得到波音跟空客的认可。这是不是我研究了给我的军警用的，我不需要得到任何民间组织的认可，无论它是国际的还是社会的还是欧美的发达发展中国家的认可，我们不需要。而很多人说他工作能力低下、基因不稳定，这些人我首先说他们绝对没有接触过昆明犬。70年的历史，基因还会不稳定吗？工作性能还不好吗？我们中国人就笨成这样，70年的时间都弄不好一个狗吗？你信吗？哎，我一说这个我有点生气，我一生气我他妈有点话跟不上趟了。这个昆明犬有三种品系，狼青、草黄、黑背，昆明犬只有这三种品系，都不出黑的，都不出那个太极色跟纯黑色。但是现在你也会见到有一些的昆明犬会出现这个太极色跟这个纯黑色，那是因为什么？杂交了德牧或者马犬，它才会出现这种颜色。从这方面也说明了一个问题，昆明犬的基因是极度稳定的。至于工作性能呢，我国有三项警犬技术，
全可以说是全球前列。那个血迹搜索，也就是血迹追踪、山迹搜捕和硬质路面追踪，其中山迹搜捕跟硬质路面追踪，这都是昆明犬参与完成的。而且这三种警犬技术，昆明犬都可以很好的完成：血迹搜索、硬质迹面追踪、山迹搜捕。那么你说，昆明犬会工作性能不行吗？你百度，哎，我都没百度过。你百度昆明犬加上功勋犬，你会百度出来无数的功勋犬、昆明犬。还有那个，我之前因为我有几个哥们儿是贵州那方面的，从事这个警犬技术工作的，在贵州忘了他说的贵州是哪一部分，反正是黔西南，我是知道黔西南州，警犬队是有32头警犬，其中石宾格2头，麻犬2头，剩下28头全是昆明犬。就是贵州这个地方啊，好像是他们那个昆明犬保有量少的警犬队也会在三分之一的数量上。那么你说他会工作性能不稳定？我之前看到那个几年前的新闻吧，看到美军在伊拉克还是在阿富汗执行任务，当时官方配发的，就是军方配发的那个防弹衣、防弹头盔都不行，然后美国大兵自己掏钱纷纷购买中国生产的防弹衣、防弹头盔。那如果你领导给你配发了一头傻乎乎的狗，让你带着这头狗去完成任务，那你会选择怎么样？换做我，我会自己掏钱去买一头合格的犬来用于我的工作，是吧？是吧？那你是高速交警，领导配给了你一头拖拉机，配给了你一台拖拉机，让你用于执行任务，那你会怎么办？我会开着我自己的私家车去执行任务，我也不会开着这台拖拉机去执行任务，对不对？很简单的问题。这时候包括我跟昆明警犬基地的几个老师也交流过这种问题，他们也很无奈。但是更多的方面是怎么着？是昆明犬它是官方部门研发的，它不包括昆明警犬基地，它不像民间出售犬只，所以更加造成了它的这个神秘性。伴随着神秘性的周围，肯定是有无数的谣言在流传。大体情况就是这样的。我昆明犬为什么不被国际社会上所认可？是因为中国的官方部门不屑于去找他们认可。我们只需要做到我们的军方、警方认可就行了。我们也可以看到，那个我去昆明警犬基地的时候，可以看到昆明犬的这个存栏量在一半的左右。当然这个是全部要配发下去的，这也说明那个昆明犬的工作性能是非常稳定、非常优秀的，不然的话也不会那样，不会有那么高的普及率。你的很简单，你去要犬，然后这犬就跟傻子似的，你会要吗？我肯定不会要啊，对吧？我宁愿不要犬，我也不要，是吧？所以说是，我在这说一句，有些人你跪得太久了，你站起来看看，中国现在很多方面走到世界的前列。不光是因为中国人，不光是因为中国人民解放军，还有中国的犬、中国的警犬，下一步中国民间的犬也会走在世界的前列。这是伴随中国的崛起、大国复兴所必然带来的一个结果。跪太久的人，适当的时候站起来看看，真的。好，今天的视频到这里。